爱我家。朋友们大家好，欢迎再度收听在德州中文台，在今天又一次为朋友们带来和吴哲芳吴博士我们的有机园地，我是胡美健。好消息要先告诉朋友们，在八月份呢，我们和吴博士将会有一连三场啊三次的节目，所以有任何的问题希望吴博士能够为大家解说，也请事先把您的问题传进来。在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展开今天我们上半场的节目。吴博士你好，欢迎参加。美健你好，各位朋友大家午安。午安午安，欢迎参加。我们这个时序来到八月份了，8月了，很快呢。所以我想问一下啊，在我们的这一个情形下的话，我们的八月份这个天气是不可能往在这个时节降下来的，所以温度的话是节节上升，我们的所有的瓜果菜园的菜这一些，我们在这么高热的还要持续下来两个礼拜，我们要怎么办？不是两个礼拜，两个月啊，我们要怎么办呢？对对，我们要做些什么？我想今天我们就请吴博士从这里先告诉大家，好吧？好，其实哈，我们在每年一进到这个八月啊，对我们种菜的人。哎，吴博士，声音要大一点，声音变得很小， okay, 谢谢。这样可以吗？哎，好多了，好多了，哦，好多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好。话筒要放近一点。嗯，就是说我们每年八月一开始哈，在休斯顿呢，对于我们种菜的人，这个心里就是比较纠结，因为一看到这个外面天气又是这么热，可是呢，只要一碰到八月，表示说秋天已经快要来了。那秋天快要来了，我们心理上就要慢慢转换这个态度了，要开始为秋冬季的这个蔬菜啊，菜园要做准备了。啊，所以说八月初，我们现在就想想看，你即使在外面，在外面啊，这个些菜园啊，这个就是瓜果啊，这些还长得非常茂盛的时候啊，可是。我们要怎么样准备秋冬的那个菜园？尤其我们如果说早秋的秋季哈，早冬的这些蔬菜，我们现在就要开始动手啊，至少要开始想我们这个菜园要怎么样去翻土。啊，嗯哼，这个一般我们就是说，我们先翻土，翻了以后，那这翻土的这个深度呢，基本上大概。我想8寸左右就够了。我们冬天的蔬菜基本上，相对的根都会比较浅。那有些朋友说，那我要种萝卜呢？萝卜其实无所谓，尤其是种那种日本萝卜长条形的，也无所谓。8寸的那个深度应该都够了，因为萝卜即使如果说长碰到底，我们菜圃的底下都是就是那都是粘土嘛，它钉不下去的时候。它就会往地上冒，所以呢，有种过萝卜的朋友都知道，种到后来新人快就是要采收的时候，有半截的萝卜在地里面，半截的萝卜在地上面，其实也很可爱。好，所以说我们翻土的话，基本上翻最多翻8寸就够了哈。那翻了以后，你现在不急着去把那个翻下来一坨一坨的土打碎，先不需要了。啊，你就是说大事敲一下就好，让它晒这个土啊，让土里面的哈，地表面底下翻出来的土啊，让它晒一晒。那这晒的时间要晒多少呢？尽量可以的话，可以晒1个星期到2个星期啊。晒了以后，比如说我晒1个星期，晒过以后，我再下一次再把这个土再翻过来。好，然后这个时候就可以把土稍微再打更碎一点，啊，再晒个那个1-2个星期啊。那这样子的话，重复这个翻土、晒土这个动作两次下来，大概我们也要，如果说我们是八月初开始动手的话，我们也差不多到八月中啊，快到八月底的时候，那这个时候的话，对于秋季的蔬菜的话，就时间差不多了。虽然
在八月中八月底可能就是说天气还有一点热，可是慢慢慢慢应该是相对会比较凉一点了、啊、哦，那尤其进到九月的时候感觉上我们一般的话就是天气大致上稍微凉，可是我们要防那个秋老虎，我们一般讲的秋老虎就是说回马枪一过来啪又要热个几天，但是热那个热几天是无所谓，不伤大雅、嗯哦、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大家如果能够尽可能的在八月中旬到下旬之间呢、啊，我们把秋冬季的这个菜园把它准备好。嗯，好，这个翻土晒土循环两次，你要循环三次更好。哦，可以把土里面的潜在的这些害虫啊，全部把它去除。是，好，我们除了说让太阳光去除，我们在翻土把土打碎的时候，里面往往有一些金龟子的幼虫，嗯哼，尽量都把它挑出来。OK， 用手把它挑出来。是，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在最后一次翻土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底肥把它加上。好，这底肥的话，我平常我比较喜欢的，我是用那个鸡粪肥。那鸡粪肥的话、嗯，现在外面的鸡粪肥，我觉得就有一点，就是说纯度没有像以前那么纯。可是呢，我们每次就鸡粪肥买了以后，我们可以看一下那个包装盒，看它的建议的量，它建议的量，如果说要保险一点，我们可以把它那个建议量，我们把它降到差不多三分之二，它的三分之二就好了、嗯、充分的让这个泥土里面把它拌匀、那这个时候就可以开始要种菜上去的、okay. 可以播种的。那冬天的话，我们一般的话，大家在休斯顿的话，大家喜欢的什么萝卜嘛、那萝卜的很多人都说，哎呀，八月这么热，我种萝卜可以吗？我倒是觉得说可以吗？你现在不种萝卜的话，你在 Christmas 那个时候就没有萝卜可以吃。你现在种，他这种就是说我刚刚讲的，就是说心里非常纠结，明明外面还这么热，但是你为什么我现在就要种秋冬季的蔬菜？对的，现在就可以种，就是说八月中旬以后到八月下旬就可以开始播种秋冬季的蔬菜。Okay, 尤其你这个，我一般的话，我就是说我如果今年有种萝卜的话，我会种什么？我还会种蒜头。OK， 那种蒜头有什么好处？因为我们萝卜一般到十二月，我们在收萝卜的时候，你如果说种的多的话，萝卜多的话，我们要晒干的话好像比较不太划算，萝卜干比较，但是我们可以做萝卜糕嘛，对不对？嗯，那做萝卜糕切成一块一块，我们下去煎的时候，萝卜糕是跟什么最好吃？配那个蒜苗嘛，对不对？那个生的那个蒜苗把它切片，配着那个萝卜糕啊，然后再加点酱油膏，哇，那这个是美味啊，对不对？而且这个蒜白的话，有些人吃香肠啊什么，蒜头炒腊肉什么东西也很好嘛，所以这个时候都可以同时种的。Okay, 那蒜头的话，就是到那个，我是觉得那个像那个 Costco 的那个蒜头啊，品质还不错，可以这样，也就是说大概八月，大概八月底。保险起见的话，八月底就可以做这件事情。然后这个九月初的时候，就可以其他的叶菜类就可以开始。比如说莴苣啊，那个莴笋啊，对不对？叶菜啊，白菜啊，对，菠菜可能还太早了一点，菠菜它需要冷的天气。菠菜可以留到大概一月的时候再来播种。就是有很多的叶菜类，还有我们华人圈子。最近几年比较流行那个红太太啊，这个都是相当好的这些蔬菜。再来的话什么呢？就是像那个broccoli 啊之类的，甚至高丽菜啊，花菜啊都可以。Okay. 那这个高丽菜花菜，因为这个需要的植株比较少，所以我倒是建议，如果说有朋友很多人，大家联合起来，你这一家育高丽菜，我这一家育这个 broccoli， 这一家，这样也可以。不然的话、okay. 如果说单独一家的话，那就到 nursery 去买苗。可是现在买苗，我觉得就是说，somehow 这个从今年的春天开始，
nursery 的那个苗啊，比如说像这个 Walmart 啊，这个 Home Depot、Lowe's， 他们的苗都很贵，好奇怪。哎，今年什么东西都贵呀、啊，都贵。对，所以的话，我让我就想说，它种子没有那么贵，不然我就是种子，我就是买一整包，但是我就只用几粒的种子下来就够了。嗯，哦，这样也可以的，这样很划算。我常常就讲一个例子，我今年初的时候，因为我想说种一点长条茄子，因为我到沃尔玛去看，乖乖，单单一颗的苗。居然要价八九九，我心里在想，八九九九块钱，五九块钱，我到华人超市去买茄子，我们就直接自个儿去买了吧。对啊，我就不种了。然后我不死心，我又跑到隔壁的 Home Depot 去看，哎，一样的价钱。后来我发现啊，他这个种苗的公司是一样的。OK， 那我就想算了，你这个哈，这个是有一点这个什么漫天要价，我是比较不服气了。不是说这个钱太贵、uh-huh. 我是觉得是这个就是趁人之危，所以呢我后来到哪里呢，到 Houston Garden Center， 结果被我找到一盆的那个、oh. 那个苗哈，茄子苗、一盆才一块六毛，他们的东西有些时候还真不错、哎、价钱还真的还相对来讲是不错的、哎、呀。结果我的那一盆我拿回来一看，一二三四五，我数了，居然有五颗的那个茄子苗。我五颗茄子苗，通通把它种出来。今年我吃茄子吃的不亦乐乎，才花了一块六毛八。这个就是说，有的时候就是说，我们在找这个苗的时候，尤其我们只要种少数几颗苗，我们可以去那个 nursery 去找，但是要货比三家。如果说贵的离谱的话，我倒不建议，但是自己育苗，还乐趣还多一点。那就是九月初的时候大概就可以做一个。那我们冬季的话，像这个莴苣的话，看这个莴苣的品种啊，比如说像这个 A 菜之类的，其实 A 菜的话，你播种下去，你可以就是说一口气播很多，然后开始疏苗，疏到后来大概每一颗啊，大概间距大概一尺啊，因为这个 A 菜长到后来，你吃叶子吃到后来，它也会变成那个菜心，就跟莴笋是类似的、那另外还有一种的那个，就是一种的莴苣啊，它就是比较叶片很嫩。我去年底的时候曾经种过、那个我也不知道它那是，我只知道是莴苣，但是不知道它的特定的名字是什么，但是非常我自己也留种下来啊。所以说这个冬天的菜，比如说芥菜，你就要留大一点的位置。那接下来我们一般是怎么样，也是一样全部都撒播在一边密密麻麻，我开始一直吃它的苗，吃到后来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，到后来变成一整颗，它那个直径可能就一尺多两尺的，是那么大的一颗，那就是那个时候那个叶片的那个肉就很厚哦，就是说冬天的、其实冬天种这些叶菜类啊，比夏天还要丰富，还要多彩多姿，所以说我们这个准备秋冬季的这个菜园啊，大家要稍微费一点心下去准备一下哈。然后呢，现在八月又到了，我们有很多的，就是说我们要生生不息嘛，就是说永续的经营。我们春夏季的一些瓜类，瓜果类啊，我们如果说种到了自己种到好的品种，就要想要去留种。我在早期的时候也跟大家讲，我们要留种的时候，应该是从春季开始结瓜的时候就要注意了哈。比如说像这个丝瓜，你从这个母花一开出来，到它这个成熟的瓜可以收瓜的那个丝瓜籽，大概是四个月左右。所以呢，八月的话，八月初来讲呢，八九十十一，勉勉强强还可以。其实最好的话应该七月，最晚七月的时候就要开始留瓜种。而且这个瓜种的时候，如果我相信大部分的朋友很早就开始留了。那留的时候，我们在八月的时候就要开始注意了。我的这留的瓜种是不是已经够熟了，是不是可以把它采收下来。一般像我们瓜类的话，像苦瓜，它一成熟的话它就会爆开嘛。
哦，所以我们一看呢，那个像这个苦瓜，一看到它变颜色就可以采下来，然后把它瓜体剖开，里面如果那瓜的籽的那个囊是红色，大概这个瓜的籽哈，就已经够熟了。那个葫芦瓜呢，哦，你可以留到西人解锁，它整个瓜体会变青，跟丝瓜一样，会变青了以后，你可以摇摇看，往往可以听到咯咯咯那个种子在里面的声音。嗯，这一种的话呢，你也可以就是马上采下来，或者等到西人结束的时候，哎，再把它采下来都可以。但是就是最重要，你要记得去把它收回来。哦，这个就是收集这些好良好的瓜的这个种子，等到明年再来用啊。好，这个是收籽的这部分。另外还有一种就是说要过冬的，嗯啊，像我们以前上次以前曾经常常讲过，比如说百香果，你如果说百香果不是野生品种，一般的话很难过冬，就是说寒流一来的话，你这个植株就会冻死掉，所以呢，我们一定要趁寒流来之前呢，我们要用扦插的手法育苗几颗下来过冬，那隔年就有好的。持续好的品种的，好的百香果是一个其中的一个佼佼者，好，这个例子。再来的话，番茄，哦，像我后院的这种樱桃番茄，我是在大概4年前在偶然之间碰到的，然后一直延续这个品种，嗯哼，哦，这4-5年都没有死掉，都没有断种。那我一般的话，我也会在8月的时候我就开始育苗，嗯啊。那这个冬天的时候寒流一来，我们育苗是放在大概5家轮桶就可以了，是，啊，或者是1家轮桶，哎，寒流一来就搬进来遮固，把寒流过去了又赶快再拿出去再搬出来，哎，哇，对，就出去晒太阳。然后再来的话还有什么，像这个木瓜我们也需要过冬的嘛，啊，嗯，啊，我们一般的话就是说要种的话，哎，八月是有一点晚了，我们一般如果说要育隔年要吃的木瓜的话，应该在，我记得我在四月的时候也提醒朋友，就是说如果要种木瓜，这个时候就可以开始育苗，嗯哦，那这育苗的话到八月这个时候来讲的话，基本上大概都有大概会有2尺高，像这种育苗木瓜育苗过冬的话，我倒是建议是种在5家轮的那个花盆里面比较好，okay，因为它的生长是很强，嗯，好，到隔年的3月，就是寒流过了，寒流的威胁过了以后，马上可以移出去种的话，一般都会到至少3尺、4尺，甚至到肩膀的这个高度了，哈，okay，哦。所以你没有大的花盆的话，它恐怕里面的那个养分就是提供不了，哦，像这个木瓜的这些。Okay，再来的话，除了番茄以外，我现在还想哦，茄子也是一样，因为我今天早春去买的那个茄子，我发现这个，哎，这个种子不错，这个品种不错，所以啊，我也是在大概7月我就开始育苗了，嗯，我就试试看，因为我对这个茄子的它这个扦插的特性我还不太了解，所以我正在做实验，应该是可以成功，应该可以哈 ，OK，哎，好，我们看看吴博士的实验结果如何。对呀，啊，因为这后面种菜，你说种了30年。每一年种同样的一成不变，很单调，一定要种一些新鲜的东西啊，这个就是说比较有趣味了。那讲到这新鲜的，以前常常听，有曾经听过朋友在问说，哎，我们休斯顿能不能种葡萄？那我前年，我在2年前我就好奇了，好吧，那我就搞了一个那个飓风的那个品种的葡萄，嗯，飓风很有名嘛，嗯哼，对，超市我也有在卖。好贵哦，飓风好贵哦，对，但是它很香，它有真的葡萄香，对，很甜，嗯，很甜。结果呢，秘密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去买那个飓风葡萄，对不对？它不是有籽吗？它对啊，你用那个籽来种就可以了，不是什么大葡萄。那要多久才能长呢？才能结2年？2年。第一年它你育苗以后它是长的，对，第一年当然不会结果了，第二年就会结果了。但是我们那么冷，如果说是过冬的话，它过得了吗？没有问题，葡萄藤本来就是耐寒的，它不怕冷。Okay。 所以说你看
像寒带的那些葡萄藤，它动不动四五十年的葡萄藤啊，所以它这是 forever 的。你种下去，如果说院子里面你舍得就是说有一个盆架，就是 allocate 给这个葡萄的话，你就种在那上面。哎，它每年，然后葡萄的话，它要生长的时候啊，它要靠这个剪枝。靠什么？剪枝能够促进它、oh, okay. 它长葡萄。那我像我的话，我是今年第一次长葡萄了，就是稍微少一点，两三寸而已，但是我就已经很满意了。就是说，至少我们在 Houston 是可以种葡萄的。那么这么热的天气的话，葡萄要怎么？我们需要浇很多很多水吗？还是？也不太需要了。就是因为我那个葡萄棚架就是架在那个草皮上面嘛，那底下草皮还是 OK。那旁边平常的话，我草皮浇水的时候，它就可以浇得到，它就有水可以用。OK。而且这个在休斯顿种飓风葡萄的话，我发现哈，就是但是因为是今年第一年了，就是还要看往后几年看。我发现它在七月初就可以成熟了。好，现在有没有飓风葡萄卖？我赶快去买，我现在就要开始种了，我要种葡萄了。我们就是把那个我们去那 supermarket 买那个飓风葡萄、我就买一串就好了嘛，把那些籽都留下来，用那个籽种，今年种。那明年长出来，对不对？后年就有葡萄吃了，就可以吃了，对呀，就可以吃了，就这样子。所以说，飓风葡萄我都搞不清楚，它贵在哪里的，好奇怪啊！好，而且我们休斯顿也可以种啊。咱们现在就去买了，但是我们这个发芽，我要问一下，赶快，我们还这一节，我这一段，哎呀，我们时间到了，这一段上半场要收这个这样子，我们下半场继续好吗？我们下半场继续，我们从飓风葡萄开始。我朋友们，你们的问题先等一下，我的问题要先出来。好的，我们今天和吴博士的这个有机园地上半场啊，在这先暂时告一段落，然后我们很快展开下半场，而在这里呢，我们的上半场休息时间安排一首，谈到了葡萄，来自台湾的听众朋友应该还记得眯眯眼陈兰丽，早年很早很早的这一位女歌星，那么她成名曲之一就是葡萄成熟时，朋友们安排这一首让大家怀念的葡萄成熟时，歌曲声中短暂休息一会儿，然后再和吴哲芳吴博士带给大家我们今天有机园地的下半场。朋友们，欢迎继续回到德州中文台，在今天我们和吴哲芳吴博士有机园地的下半场，我是胡美洁。刚才呢，如火如荼的突然听到吴博士讲到了飓风葡萄，其实葡萄美国葡萄说实话我不怎么喜欢，不管是绿的红的黑的，或者他们还有所谓的 cotton candy 啊，这个棉花糖葡萄，都觉得它太甜了，甜到吃了以后喉咙都会刺刺的那种感觉。但是飓风葡萄，我想在亚洲来的朋友们啊，不管是中国或台湾来的朋友，你吃过我们在当地，我们在那个地方，我们的在台湾在大陆的葡萄，那个葡萄是带有葡萄香味，有香味，而且不是那种甜到腻的，好像你糖浆里边浸出来的。我想飓风葡萄就这样，刚听吴博士讲他已经种出来了，而且今年结了两三串了。哎，我决定今天节目结束以后就先到超市去看有没有，现在不知道买不买得到，有没有这个葡萄呢？应该随时都会有吧。对，因为这个飓风葡萄其实最原产应该在日本。OK， 那我想问一下，吴博士，这个葡萄现在那么热的情形下面，我们可以发芽吗？可以开始培育吗？有什么要注意的？应该是可以，没有问题。你就在那个花盆里面育苗就好了。哎，那如果说觉得太热的话，就放在阴凉的地方也可以。OK， 因为就是说，我们这种育苗的，就是播种的话，我们就是顺应了这个植物的天然的特性。它如果在夏天成熟，也就是说它是种子应该在夏天呢，可以种到地里面去。至于什么时候发芽，就等它那个时间一到，它自然会发芽，因为新鲜的种子基本上成活率是很高的，
OK， 讲到这个发芽的话，我突然想到，因为我们家孙子啊喜欢吃橘子，那我们在那个沃尔玛发现有一种橘子，对，不大不小，它一粒的话，小朋友吃的话刚刚好。嗯哼，那哦，有，我知道，对，那而且是很香，它有特殊的香味。那这个橘子呢，偶尔会有一两瓣的那个橘子里面会有那个种子。我好不容易收了三四粒种子，呀，我要种。我说这孙子爱吃的，我一定要把它种出来让他吃、因为我不知道这是什么品种。他种的结果，我种的才没多久，我种了四颗种子，现在已经发一颗出来了。嗯。OK， 我就是我最近这一阵子这一两年，我开始慢慢注意到用种子繁殖哈。嗯哼。还有的话，就像说什么释迦，台湾的那个释迦。嗯哼。我是听说在这边有人释迦哈，也是种在花坛里面，但是有吃到，所以呢， okay. 我也试着。哇，释迦我好喜欢哦。对啊，你看那个台湾的释迦。大到有像那个这个小 baby 的头，对呀、啊，哎呀，我好喜欢啊！所以我也是，就是说有一个机缘，就吃到释迦以后，把籽留了三五粒，哎，现在也长了一颗释迦出来了。那这释迦很快，释迦大概两三年就有的收成了，跟葡萄差不多。嗯、所以大家都可以取代，倒是那个橘子就不一定，橘子有时候要八九年，有时候要十几年，反正就种就对了。反正这个是一种乐趣嘛，就讲到这个育苗的这个。那这葡萄的话，一般，因为给我这个苗的人，他是告诉我他是用种子繁殖的，所以我确定这是种子繁殖出来的。然后种子繁殖出来以后，他再送我一颗那个扦插苗，我用他的扦插苗种出来的，所以应该是还是原来的这个品种。哇，我想今天和吴博士讨论到这里，我已经有很多计划了，我已经有很多，就从这个巨峰葡萄先开始啊。而且这个葡萄它主要它不怕冷，所以它可以种在地上。OK， 冬季不用搬进搬出。OK， 那么这个葡萄它会要多大的架子？如果没有，因为有时候在想说，葡萄架需要很大吗？如果说不是很大的架子，可不可以？它一定要那种平的爬，还是有的时候你知道那种我们就是一片是竖起来的，而不是那种平的？对对对，可以，你看看哈，那个专业的那个葡萄园的话，它是垂直的，它垂直的，就是一根一根的 T pose， 然后它拉的是水平的钢索，嗯哼，所以葡萄藤的话，它是沿着水平的方向去攀的。OK， 它不是传统的那种平的那种架子，它不是，它是线状的。所以呢，它这个线状的，其实葡萄它能不能丰产，跟它的怎么样去剪枝。有很大的关系，这是一门专业的知识，就是说万一就是说一旦等这个葡萄种出来以后要开始要封产的时候，可以去图书馆找这个书来看，这样子。 OK， 哎，是这个我想问一下，我是这样子的葡萄，这样子的话它的虫害是怎么样？虫害到我目前说话看起来倒还好呢，比较没有什么虫害，当然了，就是说，如果说让它这个攀的茂盛起来，说不定还有。但是说法说，今年是有一点点那种白粉病，有一点白粉病。但是呢，这个白粉病很容易搞定了，因为这些我们种菜的这些朋友里面，大家都反映了这个问题，有一些白粉病的这种状况。那我平常用的就是怎么样，就是用一点 detergent。再加上一点 cooking oil 啊、okay. 少量的，然后又加那个水，冲淡以后喷那个叶片就可以了。我葡萄藤碰过一次，早期的时候，然后我一喷就喷一次，以后就没有了。那我讲到这个白粉病的话，我在这个我的柚子树上也有看到过，那个沙田柚、okay. 葡萄柚、白柚都看过，但是都是经过一喷就好了。我今年的那个茄子也曾经碰过，也喷过一次就好了哈、就是清水加上几滴的 detergent， 加上几滴的 cooking oil 下去喷 ，OK， 好，
OK， 就用这样子的方式来，这就是对于对付白粉病了。对，我讲到这个、这个葡萄，我又想到我小时候家里有种葡萄，那个葡萄叶其实嫩叶也很好吃啊。啊，葡萄的嫩叶可以吃的，你看看哈，如果说你看去那个 Dimasis 有没有那个、那个地中海餐的那个餐厅有没有？它就有一道菜是用葡萄叶包起来的，里面包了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，我不认识，但是还蛮好吃，我蛮喜欢吃那个东西。葡萄叶是可以当菜吃的。OK。葡萄叶可以当菜吃，今天朋友们我们又学到了，要嫩的要嫩的要嫩。我问一下，因为我们讲这一个丝瓜什么，或者是刚才我们讲的这个 passion fruit， 我们都要，我们上次讲都需要摘心，要它的第三代。这个葡萄呢，葡萄的话基本上哈，你先让它长，让它尽量发展，它剪枝修枝是什么时候？修枝是在晚冬，也就是说它，你看看它那个芽在蠢蠢欲动，快要发芽的时候才去修枝。那修枝的话，一般的话，它一个主藤过来以后，你就要让它看看，你要让它怎么好？就让它就是说，第二代藤攀出来以后，它第三代藤你就可以开始一般的话呢，就是如果说我在第三代藤要让它开花的话，我们就把那个第三代藤的尾端呢、剪回来，剪到剩下大概两个芽眼。两个芽眼，它到时候这个新芽一出来，它就会开花。用这样子来剪枝，平常的话就不要动它，平常就随它去了。让它自然生长。只有在它还没有发芽之前，我们才剪枝才摘心。OK， 所以在还没有发芽前，但是一开始让它先让它去长就是了。对对对，就是先让它去长。那我们需不需要人工授粉啊？不需要，葡萄一整串，我还没有想到用葡萄。你看我是真的打算要种啊，朋友们，你看看我，你看看后面又问的多仔细啊。因为它是一串的。我因为从小的时候被也没有看到长辈们去授粉，我想不用了，不用，我自己的话也没有授粉啊。当然是今年的话只有一两串哈，所以两三串的话，就是它规模没有那么大，没有那么大串。我是期待明年开始会就是说比较壮大起来。OK， 好，我们明年。去年错失了吴博士家500多棵的这个百香果，明年这个吴博士家的巨峰葡萄不能够错失。我就算今年种，也要等到后年、两年以后或者三年才有的收成。所以，吴博士，如果你的葡萄这个巨峰葡萄很丰收的话，我想我先排名第一吧。希望我们希望，我们都希望你能够丰收。我要排名第一，所有在所有的其他听众朋友的 behind me， 要 take a number， stay in the line。好，我们在今天啊，这个和吴博士谈完了，这一个是葡萄啊，一开始我们就谈到了葡萄啊，下边的话，因为今天我们是已经进展到我们今天这个是的下半场节目了，对，我们在上次就有朋友不是问到了关于这是不开花不结果吗？那么也谈到了在现在的。天气炎热，就要想请吴博士再讲一次啊，因为在我记得我们在七月份，博士不是谈到浇肥要减少，不要那么浓那么频繁，因为天气很热。可是朋友就问到了说，如果我减少浇肥的话，或者是说我把这肥料就是浇肥的这一个次数减少，会不会影响我们的收成？毕竟呢，虽然说我们享受种植的过程，它的生长的过程，它的种植的这一个看它生长欣欣向荣的过程很享受，但是最最最享受的是丰收的成果呀，我们更享受，而且再享受的是，哎呀，我今天放个照片照下来了，哎呀，我再放到这一个网络上面，那一个社交媒体上面，好让亲朋好友这个羡慕嫉妒恨。
通通送给我们的是羡慕嫉妒恨啊。哎呀，那个时候多开心啊，这种享受的成就感就比跟过程当中的那一种享受就不一样。所以我们有好几位听众就很想知道，这个交肥减少了以后收成量会不会降低啊，这个最终目标距离会有一些什么样的差别没有？在这个的话哈，我首先要稍微纠正一下，天气热它产量高，对不对？是，不是说交肥少，是少量多餐的那个施肥的原则。也就是说每一次施肥啊，它的量哈，就在比如说我用这个液态肥嘛，对不对？我比如说平常都是一个圆锹的牛粪肥泡五加仑桶，一天用那个来浇，对不对？哦，你可以把它减成，就是说半个圆锹的这个牛粪肥，哦，我泡到五加仑桶，然后我可以每次，比如说瓜类的话，尤其是瓜类，我可能每隔一次浇水，我就用这个，我就施肥一次。也就是说肥的量少，但是次数它的频率要增高啊，因为这样子的话才能够应付它那个高产的所需要的那个养分啊，不是说那个施肥的就是说次数少了，不是这样子的啊，所以这个就是第一个观念再稍微澄清一下啊。嗯哼，这然后再来的话呢，比如说我们以前可能就是说啊，我两个礼拜施肥一次，啊，一次是一圆锹。那我现在把它改成一个礼拜施肥一次，一次半圆锹，可是总量的话是差不多的，啊，那可以得到更好的效果。尤其现在这个液态肥施过以后，最好能够在表面上啊，再喷一下那个水，浇一下水，让这个清水啊，把我们刚刚那个液态的肥料快速的带到土里面去，啊，那这样子的话，这肥就是确保这个肥分都让这个植物吸收。因为我们如果说这个肥分啊，摆在地上，是太阳光一照，它有一些氮肥啦，这些肥分它会就会蒸发掉了，挥发掉了啊，也可惜了。所以我为什么我平常就是喜欢用这个液态肥的用意，就是我可以很快速的让这些肥料就进到土里面去。当然有些朋友，如果说你真的有那么多时间的话，你可以不用泡这个肥料水，你就直接植株啊，旁边挖个小洞，你一铲一铲的把肥料放在这个土里面，然后再把土盖起来也可以啦，做的这效果也很好。我也见过我们邻居有这些时间特别多人，他是这样子搞的，精致的这种园艺的话也可以做得到。但是我相信一般的朋友，也一般大家平常都很忙嘛，所以我平常就是建议大家用泡水的方式比较好。我对，当然讲到泡水的方式，有位听众问的就是，因为他也学着就是用泡水，拿一个水桶里面放着这个鸡粪肥，然后就加水放在那儿。但是他说他倒没有说，吴博士说等个24小时或者得放最少放个一天，然后再浇水。他说他有的时候一忙啊忘了，一放在那边就放了一个多礼拜了。那个水就泡在那，泡了一两个礼拜。他说：“那再拿来浇。”他说：“这会不会？”他说：“会不会长虫？会不会有问题？这个是不是就已经这个就叫做坏掉了？就好像我们这个馊掉的肉啊，馊掉的菜啊，就坏掉了，不能用了。所以就想问一下。但是他说有时候他有几次，他说他忘了，就放在外头一放就放了一个多礼拜。基本上不会了，不会，因为它是充分腐熟的东西。”也没有什么东西可以再烂下去了，它已经烂过了嘛，哎，只是说肥分可能会稍微降低一点，因为就像我刚刚讲的，太阳光一照，它有一些那个氮肥之类的哈，氮气它直接就挥发掉了，会有一些，但是不会说那么严重的，还是可以用，哎，还是可以用，在原则上是最好，当然就是说24小时之内就把它用掉是最好。然后呢，我们一般泡水的话，上面的水通通浇光了以后，哎，底下又留了那些渣，对不对？对，那些渣也可以重复泡哦，但就肥分越来越少，越来越少。
泡到后来的那些渣的话，就跟平常土一样，你就可以把它那个桶子一空，把那些土，或者是你挖一个洞，把剩下的那些土啊，把它埋下来啊，然后再把桶子洗干净，准备下一次用，这样就很理想。OK， 好，所以这也是，我想这是一个很直接可以立即看，几乎很短时间之内就看到效果的这种浇肥料的方式。好，另外一位朋友，我想这个问题我们来来去去讨论过啊，他的草地生病了。所以呢，他要撒这种就是草地的药，不晓得是fungus呢还是虫药，反正就是草地生病，他必须要撒这个药，否则那个草，他说他的草坪就毁了，就必须要撒药。那他就想问一下，他种在就是草，因为他是种地上的这个瓜果啊，这个果树啊，还有这个瓜，他说这样子的话，在现在他说还没有。应该是开花了还没有结果，那么他想问一下，现在这个结出来的果子在采摘之后，这些瓜果可否食用？这个就是要看你离得多近了。我们在上一次曾经讲过这个滴水线，对不对？上个月讲过那个滴水线，滴水线就是一颗植株它那个根部的往外伸展的范围。那你如果说这个草皮，你施药的这个部分呢，就是说距离这个瓜类了，已经超过它的滴水线的这个范围的话，我想你这边用药，它那边吸收不到，是 OK 的，没有问题。Okay. 你除非是 side by side 的，就是紧邻的，那当然就要考虑。那你这个用药的那个说明要看一下，看看它这个毒性是不是影响到那些蔬菜瓜类。Okay. 那如果有的话，那就不要用。这种一个很讲到这个的话，正好我就想到曾经有一件事情，有人啊，就是说，哎呀，那我用化肥，我现在丝瓜长得、好像不太好，那我手上正好有这个玫瑰花的肥料，那我用玫瑰花的肥料，玫瑰花不是这个肥料不是开花开得漂亮吗？哎，是，它是养，我也觉得。也理当如此，结果有些人就是这么一下去以后，那个丝瓜有毒啊，吃了中毒，就是说这头昏眼花的。为什么？因为玫瑰花肥一般它是掺杂了根部吸收的那种农药啊，它为什么需要根部吸收的农药？因为它主要在对抗那个玫瑰花的杆子里面的那些害虫、OK， 那你这种情形的话，它是经由根部吸收进去那个植株体里面的，那你丝瓜的话，你去用这个肥料，那不是自讨苦吃吗？它的毒性啊，就直接进去到植株里面，甚至就传到那个瓜类，所以这个要非常小心，就是说你用这个化学肥的时候啊，千万千万要小心。其实不管用什么样的，是用什么样的肥料，在用之前啊，一定要看说明。OK，确保我们身体健康，是不会有危险。所以这个是非常重要的，一定要特别的注意啊。我想我们今天的节目还剩下大概四分多钟，我想在结束以前，吴博士有没有一些要特别提醒大家的？我。其实很多东西可以讲，我现在比如说在我书房里面，我往外看，有一个东西我到今年我一直想吃的还没有机会吃的，就是我后院一棵桑树，好漂亮。那棵桑树，你看看，我第一次吃到桑树桑叶拿来做菜，其实我是在广州的时候，有一次晚宴吃到那个桑，它做成汤啊。然后里面放那个叶子，我一吃，哎，这个叶子这么好吃，我问了那个服务员，我说，哎，这是什么菜？他说这个就是桑叶。我说，哎，是桑叶可以吃啊。所以我回来的时候，我试着吃的是桑叶。其实桑树的嫩叶、其实是很好吃，你炒来吃，你来煮，尤其煮汤，你有高汤的话，放桑叶嫩桑叶下去，很好吃哦，还比那个苋菜还好吃。所以如果说家里有种这个桑树的话，可以试着。而且桑树有另外一个好处，就是
桑叶拿来泡茶对肺部很好吗？哦，一般清肺的东西，那尤其现在这个新冠肺炎到处肆虐，就是说偶尔啊摘一些桑叶哈，尤其啊老叶子，你要泡茶用老叶子，那吃喝汤就是说做汤的话要用嫩叶子，都很好，这个是桑树，其实全身都是宝，它长出来的桑葚，对身体也很好嘛，又好吃。我们以往的话，就是桑葚多的时候，我们就采下来，熬成这个酱以后，我们冷冻起来吃一整年。我们早餐的时候吃那个欧米尔的时候，就加那个桑葚果酱。OK。是，所以也鼓励大家种，鼓励大家。对，我们在下一次，我想我们会继续和吴博士讨论啊，朋友们，如果你也想要去买巨峰葡萄啊，说实话，我到现在还没有忘掉我的巨峰葡萄的这个 project， 我会努力的，希望朋友们一起，我们都能够成功，然后在这个炎炎夏日呢，大伙都能够丰收，能够顺利的让我们的瓜果菜谱度过这个炎炎夏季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们这个第二场啊，我们这个下半场节目要在这里告一段落了。再次谢谢吴哲芳吴博士，谢谢。那和吴博士相约，我们下个礼拜我们再继续，好吗？再继续。好，不过要结束之前，我还要再讲一下，是因为我们胡主播这样子建议很好，大家集思广益哦。因为种菜没有一个人是绝对高手，大家有各个长处，大家一起来，然后我们。这就是说一年以后大家聚在一起，我们再来检讨一下心得，交换一下，也是很好的一件事情啊，对不对啊？ OK 了，那大家下一次见咯。好，下一回见，下个月我们再讨论。谢谢吴博士，谢谢。OK， 谢谢。OK， 拜拜。